笑看风云啊，笑看风云啊，来，一首笑看风云送给你们。刻骨铭心事，谁能預計後果？誰沒有一些舊恨心魔？一笑已經風雲過。哒哒滴哒滴，怎麼只有80斤？騙你的，80公斤行了吧？我要开风扇了，家人们，没有风扇，没有灵魂了。我穿的都是毛毛，太热了。誰沒有一些刻骨銘心事？誰能預計後果？誰沒有一些舊恨失落？一定點無心錯。誰會有一些得不到的夢？誰讓伴你負我多？誰願意解釋為了什麼？一笑已經風雲。唱得好鎖啊，我聽得懂你在說什麼。不羈恨，為今天枯樹長壽過，讓空間吸收心的快樂，在晚風中鬆開心鎖。哇哦！誰願有一些刻骨銘心事？誰能預計後果？誰會有一些舊恨失落？一笑已經風雲過。謝謝 EST， 恭喜 EST 16級。这首歌怎么这么吊人呢？实在这首歌也很好听，为什么我唱这首歌特别吊人？只有唱后话使者才上人。这是为什么呢？没开美颜，开了已经，开了也遮不住我的皱纹，就这样吧。开了10级美颜也遮不住我的皱纹，那就算了呗，好不好？寒风吹起啊，细雨迷离，风雨解开我的记忆。麝香夫人呐，几天不洗头，已经昨天1天没洗头。去谁直播间都没关系，都是你们自由，知道吗？去哪里都是你们的自由。声卡护体，那你是啥护体了？你都没护体。你护了你都没用，你知道不？哈，护了你都护不住你，真的。恭喜双哥续的月度会员啊！双哥呀，双哥哪里都能见到你的身影啊，双哥啊！感冒好了呀？还没好，好啦。谢谢双哥。对，黑粉掉人那就多怼一点。曾经心痛好不好？唱一首。Yo let's go。唱首老歌吧，唱首心语吧，好不好？心语来，唱首老歌吧，唱首心语吧，好不好？心语来。哒滴滴滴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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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来首心语来送给你们。最后一次伤你。只为别人的信仰，
成为别人的新娘，让我最后一次想你。来一首非常老的一首歌啊，心语送给大家。来一首非常老的一首歌啊，心语送给大家。你们喜欢听老歌还是喜欢听新歌？来，哎呀，怎么老放这个歌啊？我这样吹风扇好吗？会不会感冒又？不吹了，等一下病了又。出了好多汗呢，双哥，你有什么想听的歌吗？双哥啊，这个双哥来每次没有好好给他唱这首歌哈，双哥啊，双哥，你唱的歌都好听，那是因为你们听惯我的声音了，就是觉得我就是唐毅就唱啥都好听啊，是不是？唐总怎么不去打 PK？ 没有条件，不敢出去打 PK， 你知道不？那输了嘛，别人又说我就不打了，好吧？证明你一切都是在骗我，看今天你怎么说？你连比赛都不参加，对呀，不参加怎么了？来，送首歌给双哥，来，谢谢果开通的会员，双哥这首歌送给你来，哼。看今天你怎么说？哥哥，难道你真的不喜欢我吗？你说过2天来看我，一等就是1年多，365个日子不好过，你心里根本没有我，把我的爱情还给我。谁找我呀？1、2、3，我没忘记你忘记我，连名字你都说错，证明你一切都是在骗我，看今天你怎么说？你说过2天来看我，一等就是1年多，365个日子不好过，你心里根本没有我，把我的爱情还给我，是吗？肥肥帮我看一下，肥肥，他们都说小白雅找我吗？谢谢我大大，哼，你没忘记我忘记你，哎不是，连名字我都说，哎呀不是，唱错了。证明你一切都是在骗我，看今天你怎么说？你说过2天来看我，一等就是1年多，365个日子不好过，你心里根本没有我，把我的爱情还给我。来，双哥，你假的了你！说过2天来看我，一等就是1年多啊，一等就是1年多啊，一等就是好几天。小白要找我啊！哎呦，我打不过他，我哪打得过他了？哟我问一下啊！哎呀，小白牙，他怎么不连我呢？我打开了呀，小白牙，我打。